你知道吗？多数爆胎意外都跟胎压不对有关。胎压太低油耗高，太高抓地差。上路前检查胎压，帮你降低意外风险。4种单位自由切换，汽车、机车、单车都能量。测量4步骤：软开轮胎气阀，胎压计开机，选择单位，接上气阀，数值稳定后读值，轻巧好携带。车上备一支，上路前量一量更安心。